有阿童，3刷的呢？最多的有几刷？10刷。谁跟我说10刷？你不是有口音吗？4刷说了个10刷，10啊，真的是10啊，10刷，平均我们4号上映，我第一次听到有10刷，一天看几遍？算一下。我的天哪！那我要考你们一个事情了啊！我看了3遍，哇，住在影院了，真的是我的天哪！ 3波人看了3遍。问3波人，那我们真的要感谢您了。我都还没开始1刷呢。那我要考一下，看大家有没有看的比较的仔细哈，就是在我们的电影的片头，我们的声音有做了一些特别的处理，你有没有听出来吗？有，真的有听出来？有，哪里不太一样？闷闷的，哎。那我们的导演就这个开头的这个声音的处理是有什么巧思？其实作为一个影片创作者，我非常的珍惜这2个小时的每1秒钟，所以我希望从最一开始，哪怕是在出那些片场 logo 的时候，就能融入一些创作在里面。所以在一开始出那个片场动画的时候，就会做了一个声音的设计。那这个声音的设计也是会贯穿在这个正片中，有几次像模拟那个聋人的音效。这种音效啊，我之前也讲过，是我们的声音老师专门为影院的这种音响系统设计的。所以也希望大家一定能推荐自己的朋友来电影院欣赏和体验我们的这个效果。对，然后包括到这个片尾滚字幕的时候，也是我在想怎么能再多加一点东西，让大家看片尾字幕没有那么无聊，所以也在旁边加了那个手语，也是希望大家能多了解手语文化，多关注聋人群体。哇，所以每一个细节都非常的用心啊。那其实